浮云空去来，山毒水泡须出没。正实相无人法，刹那灭却阿鼻业。若将妄语诳众生，自招拔舌成杀劫。顿觉了如来禅，六度万行体中圆。梦里明明有六趣，劫后空空无大千。无罪福无审议，即灭性中莫问密。此来沉静未成魔，今日分明须剖析。谁无念？谁无生？若实无生无不生。唤起机关木人问，求何施工早晚成？放事大，莫寡拙。即灭性中随影着，诸行无常，一切空。即是如来大圆觉。决定说表真诚，有人不肯认情真。执财根源佛所应，斋业行之我不能。摩尼诸人不是，如来藏里亲说得。六般神用空不空？一颗圆光色灰色，净五根得五力，为证乃知难可测。镜离看行见不然，水中作业真廉德。常独行，常独步，达则同游涅盘路。调骨神清风自高，帽甲骨刚人不顾。穷是指口称贫，实则生贫道不贫。贫则身常披履合，道则心常无价珍。无价珍，用无尽，利物应机终不吝。三生四世体中圆，八解六通心地应。上士一解一切了，中下多闻多不信。但自怀中解过一，谁能向外夸精进？他从他棒，任他挥，把火烧天涂自皮。我闻恰似饮甘露，消融顿入不思议。观二爷是功德，此则成无善之事。不因善棒起怨亲，何表无生持忍力？终欲通，遂欲通，定慧圆明不自空。非但我今独达了，恒沙诸佛体皆同。狮子火无畏说，百兽闻之皆恼类。将相奔波失切威，天龙即听生心悦。游江海，涉山川，行书访道未参禅。自懂认得潮汐路，了知生死不相关。行亦禅，坐亦禅，笔墨动静体安然。纵欲风高常坦坦，小老毒药也闲闲。我师得见燃灯佛，多劫成为忍辱仙。几回生，几回死，生死悠悠无定止。自从顿悟了无生，一诸融入何修许？入深山自然者，沉吟幽邃长松下，悠游静坐也增加。去己安居时潇洒，结局了不施功。一切有为法不同，住相不施生天福。犹如眼见色虚空，视力尽见还罪。招得来生不如意，真是无为实相门。一朝逐入如来地，但得本莫愁莫。如镜琉璃含宝叶，既能解此如意珠，自利利他终不竭。民主慈悲，可以慢一点点吗？感恩。江月照，松风吹，踊跃清霄何所为？佛性借诸心地应，步入云霞体上衣。降龙波，谢虎须，两股金环明历历。不是标行虚是词，如来宝藏清中居。不求真，不断妄，了知二法空无相，无相无空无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净明，见无碍，豁然迎彻周沙界。幻象生罗影现中，一颗圆光辉内外。后达空，播因果，茫茫荡荡遭殃祸。
气有着空并亦然。凡如必逆而投火，舍妄心取真理，取舍之心诚巧为，邪人不了用修行，真诚任节，将为止。神法财，减功德，莫不由私心意事，是以禅门了却心，遁入无生之见力。大丈夫秉慧剑，般若风须金刚焰，挥弹空吹外道心，早晨落却天魔胆。正法雷，集法鼓，不耻云溪洒甘露，龙象处踏任无边，三圣五星皆醒悟。雪山回逆更无杂，纯出醍醐我常纳。一性圆通一切性，一法遍含一切法。一叶普现一切水，一切水业一叶色。诸佛法深入我性，我性同共如来合。一地具足一切地，非色非心非行业。坛主圆成八万门，刹那灭却三奇劫。一切数据非数据，与五灵结合交涉，不可回不可暂。体若虚空物霭暗，不离当处常湛然。秘籍之经不可见，取不得舍不得，不可得中指马得。莫使说，说时莫。大师门开无庸涉。有人问我解何中？报导摩诃般者意，或是或非人不是。逆行顺行天莫测。古早曾经多劫修，不是等闲相狂惑。见法传立宗旨，明明佛赐潮汐事。义第一迦摄所传灯，28代西天记，法东流入此土，菩提达摩为初祖。6代传依天下闻，后人得道何穷数。真不立，忘本空，有无俱浅不空空。20空门言不着，一性如来体自同。心是根，法是尘，两种犹如镜上痕，横过除尽光始现。心法双旺性极真，皆末法。24众生福薄难调制，气盛远兮邪见深。魔强法弱多怨害，魂碎如来顿教门。恨不除灭除令瓦瘁，坐在身，殃在身。不须厌数更尤人，欲得不遭无间业。莫谤如来正法轮。沾禅林无杂树，意密深沉狮子住。静静林间独自游，左兽飞禽皆远去。狮子耳蒙随祸，3岁便能大笑火。若是尾干主法王，100年妖怪须开口。言顿教莫人情，有疑不解其直须真。不是三真成人我，修行恐落断肠坑。非不非，是不是，差之毫厘失千里。是则龙女顿成佛，非则善心生厌罪。古早年来积学问，一曾讨书寻经论。分别名相不知修，入海算沙徒自困。却被如来苦苛责，属他珍宝有何益？从来乘顿绝须行，多年枉作风尘客。种姓邪，错知节，不达如来言顿住。二圣精进莫道心，外道聪明无智慧。亦愚痴，亦小癌，空前纸上生死劫。直指为业往施功，根净法中虚内怪。不见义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。
了即业障本来空，末了因虚幻所在。机逢王善不能参，并欲依王争得菜，再欲行禅之见力，口中生言终不坏。永失犯众悟无生，早时成佛于今在。狮子火无畏说，真皆蒙动顽皮蛋。其知犯众障菩提，不见如来开密结。有二比丘犯淫煞，脱离荧光真罪劫。维摩大士顿除疑，犹如鹤入消霜雪。不思议解脱力，妙用恒沙也无极。世事供养感慈劳，万两黄金亦消得。闻鼓脆声为足筹，一骑了然超百亿。法中王最高圣，恒沙如来同共振。我今解除如一珠，尽所知者皆相应。了了见，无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佛。大千沙界海中窝，一切圣贤如殿佛。假使铁轮顶上弦，定会严明终不失。日可冷，月可热，众魔不能坏尊说。象驾真容漫净土，水见唐浪能具彻。大象不游于兔津，大物不居于小节。莫将管见棒苍苍，莫未了五经为君绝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亲，灵宝齐如灵山地，点发印证考三圣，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朝兴，天真说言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，云雷震开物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今在人天中华母，9年圣教归上圣，天花老母垂玉线，周延显化在古东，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元古册在中央，老母降下通天教，无影山前对河童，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招生，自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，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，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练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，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4位菩萨救众生，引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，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莲红华显神通，扯旗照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驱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。无妨敕令记下身，
收服蓝颜归正宗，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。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觉内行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田园太保阿弥陀佛10叩，1叩，再叩3叩，4叩5叩，6叩7叩，8叩9叩，10叩手。爱想祈福诵经回向文。弟子姓氏姓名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弟子冯文熙。姓氏洪诗婷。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。恳阔请辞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海古佛，地公活佛，地公活佛，慧菩萨，月慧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祈求三朝大事无灾无难，祈求三朝大事无灾无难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世所自导，世所至导，圣慈昭阁采纳，圣慈昭阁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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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好的，那我们今